闻带您观察各国疫情曲线。首先看到国内21日没有本土感染病例以及死亡个案，但是新增10例境外移入。国际疫情方面，法国单日新增确诊15000多例，相较前一天有明显下降。尽管如此，为了控制新变种疫情，政府日前宣布最新的旅游限制以及疫苗护照制度，还加码取消了跨年的烟火秀，引发法国9月以来规模最大的示威活动。英国单日确诊依然逼近10万人，新增91000多例。首相强生为了安抚民心，在20日表明不会在耶诞节前端出新的防疫措施。然而，英国近期每日新增破历史新高，当局会如何控制疫情，外界还要持续观察。德国日增21000多例，每日新增依然起伏不定。德国卫生部长劳德巴赫日前承诺不会在耶诞假期间进行封锁措施，然而境内出现新变种 Omicron 感染潮，下一波的疫情已经无法完全阻止。美国单日新增14多万例，这一个月来的每日新增高居在10万人上下。首都华府规定，从12月21日到1月底恢复室内强制戴口罩的规定。另外，纽约州单日确诊已经连续3天创下历史新高，被媒体形容为疫情海啸。日本单日新增小幅度下降到151例，同时日本新冠疫苗接种证明的 APP 也在20日上线，只要用户下载登入，就能随身携带接种记录，方便出入公共场所。南韩新增5000多例，自12月初以来，每日确诊都在5000例以上。据美联社报道，南韩疫情失控，周末连续2天的重症病患都超过1000名，医疗体系已经呈现瘫痪状态。卫生当局在20日紧急宣布成立特别小组来应对危机。印尼确诊新增133例，过去一个月来单日新增有微幅下降。台湾国光生技董事长詹启贤于20日公开声明，国光新冠疫苗在印尼当地的筹备已经就绪，第一剂预计会在明年的1月3号开打。越南单日新增14000多例，数字从今年的11月以来不断攀高。当地疫情乌云罩顶的成衣业虽然饱受大环境冲击，但成衣协会依然乐观预估，即便疫情延续到2022年底，纺织服装依然可以维持在390亿美元的出口额水准。印度统计单日新增5300多例，病末人数来到453例，新一波 Omicron 疫情持续发酵。法国《费加洛报》报道认为，人口年龄偏低，加上疫情在高峰期后达成群体免疫，使得印度已经进入疫情的稳定阶段。中国单日新增81例，根据中国卫健委公告，虽然新确诊中将近有30%是境外移入，但案例分布在北中南各个省份，因此各地方能够灵活应变防疫才是万全之策。从台湾视角观察全球，掌握瞬息万变的世界，我是何荣，每周三周六晚间9点，我在寰宇全世界2.0全新出发，带给大家崭新的国际观点，请锁定寰宇新闻台。